这个雅鲁藏布江在达林村的这个桥哈，在这个地方呢有一个很奇妙的现象。我们在上午就中午之前过来，看见这个江水呢还是非常平静的。然后现在到了下午，现在大概在3点，看看3点的时候，下午3点的时候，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江水啊，就感觉是这样往那个方向流的，那就是逆流嘛，对吧？因为雅鲁藏布江呢是从那边啊，从林芝方向然后流过去，然后绕过我们眼前的这个南迦巴瓦峰，然后就这样绕过南迦巴瓦峰，一直到墨脱，最后流到印度去的。那到这个地方的时候，因为江面开阔，峡谷在下午的时候风特别大，所以它才会形成了这种逆流，被风吹的这个江面有这种逆流的感觉。然后看这座大桥，我们再从这个角度来看一下。这个一个树枝还是吊在大桥上。现在我们过江看看啊，因为现在是下午了，江面上的风呢是非常的大，所以过这个桥的时候也是风很大的。好，现在我们过这个桥，现在还好，风感觉不是特别巨大，也没有明显感觉到这座桥在晃。看一下这个林芝方向，这雅鲁藏布江林芝方向，这边过去就是索松村这个方向，那个方向进去就是无人区了，就是杨柳松那时候穿雅鲁藏布大峡谷就是从这个里边进去的。刚才跟罗布在聊，也听他讲这个，他在比杨柳松之前也参加了那个中国那次科考队，第一次穿越雅鲁藏布大峡谷无人区的这个经历。杨大侠，再见！我真的很想请你们去索松村，我好想请你们去索松村啊！你俩可想清楚了，再往前走我就直接把你们装后备箱里了。就带你们去索松村了呀！走啊！不走了。